草堆里面怎么会有蛇呢？你把雄黄粉撒到它身上，然后用钳子把它夹出去。啊！快去啊！好。姐妹让他救我！猪，你小心！救我！你没事吧？贤妃娘娘，这好端端的怎么会有条蛇呢？贤妃娘娘，嫔妾觉得困乏，便想在暖阁里休息，就没叫其他人伺候在侧，不成想忽然从梁上掉下条蛇来，把嫔妾吓坏了。那是条毒蛇，要是咬着你了，你们母子都不保。可是这好端端的宫里怎么会有蛇呢？多谢贤妃娘娘救助，要不嫔妾都不知道该怎么办了。贵人快喝口水压压惊。喝口水。今儿是惊蛰，想必是什么蛇虫鼠蚁都出来了。贵人孕中怕冷，供着的炭盆暖和，也是招蛇虫的。怎么了？好痛！主人，怎么了？痛得很！快去找太医。是。怎么了，宜贵人？肚子疼。别着急。肚子疼。去请太医了。把这角落里多撒些石灰和雄黄，还有你们这墙根底下、梁柱上都好好查看一遍，可千万别再跑出条毒蛇来了。奴婢请皇上、皇后娘娘万安，请嘉贵人安。起来吧。宜贵人呢？我们主正陪着宜贵人呢，太医也来过了，说宜贵人母子无碍。很好，很细心。奴婢谢皇上夸奖。如意。臣妾给皇上、皇后娘娘请安。起来吧。宜贵人如何了？哎呀，这怎么会？又是遇蛇，又是腹痛，听得本宫心惊肉跳。说来也怪，不知为何，从梁上掉下一条毒蛇，吓得宜贵人牵动胎气才腹痛。太医也来看过了，如今喝了安胎药睡下了，应无大碍。俗话说，惊蛰到蛇出洞，今儿是惊蛰，遇蛇也是有的。宜贵人有孕不适，今儿个又遇到这样的事情，这实在怕动了胎气啊。皇上，宜贵人怀有龙胎，此番受了这么大的惊吓，实在可怜。臣妾听闻蛇乃至阴至毒之物，骤然侵扰景阳宫，怕有什么不利啊。皇后的意思是，景阳宫靠近玄穹门，地气潮湿，若是往后再有蛇虫鼠蚁惊扰了龙胎，那该如何是好？且景阳宫现在正在翻修，依臣妾所见，不如将宜贵人迁居别宫居住。迁居别宫？这一时间打扫出别的宫院，只怕是宜贵人也住不惯呢。若是宜贵人愿意，臣妾宫中倒是可以暂住。皇上来了。啊，别起了。臣妾今天受到这番惊吓，真是怕以后再也见不到皇上了。你别胡说，朕还盼着你为朕诞下一个皇子呢。皇后啊，宜贵人本是你宫中的人，让她挪去长春宫居住，有你照料，朕也放心呢。是。皇上，臣妾有事禀告。方才臣妾与皇后娘娘于协方殿过来，正是因为二阿哥病着。皇后娘娘，如今二阿哥病得正厉害，您哪里还能分心再去看顾宜贵人呢？永莲病了，要不要紧啊？怎么不早些告诉朕呢？
都怪臣妾疏忽了照料，还请皇上允许臣妾将永莲先接回来照料，待永莲痊愈了，臣妾再将永莲送回协防殿。是啊，皇后娘娘，既然分心无数，不如先专心看顾二阿哥。哎呀，若是没有贤妃娘娘，恐怕宜贵人今日也不能完全了。依臣妾看，不如就由贤妃娘娘先为照顾宜贵人吧。贤妃娘娘本就替皇后娘娘协理六宫，行事又贴皇上的心，由贤妃娘娘照顾最为合适不过了。皇上，今日幸得贤妃娘娘沉着，帮臣妾驱赶毒蛇，否则真的不知道臣妾肚子里的孩子会怎么样。不过臣妾是断断不敢在这儿住下去了。贤妃，你意下如何？皇上，臣妾未曾生育，不知该如何照顾有孕之人啊。你说的也是朕的顾虑。虽然贤妃未曾生育过，但把大阿哥照顾得多好啊！若是如今连贤妃娘娘都推脱，不敢看顾龙胎，那这宫里恐怕再也没人敢担这个职责。贤妃娘娘可是怪嫔妾从前言语失礼，今日得贤妃娘娘救助，嫔妾满心感激，还请贤妃娘娘能看顾一二，别叫嫔妾再住在这里了。如意，皇上，臣妾即刻回去将偏殿收拾出来，供宜贵人居住。宜贵人还不要嫌简陋才好。怎么会呢？以后可要叨扰贤妃娘娘了。好，那就这么定了。你和三宝把冻暖阁收拾出来，宜贵人很快就搬过来。奴婢会好好收拾。宜贵人怀着龙胎，延禧宫上下一定要小心照顾。这个自然，宜贵人这样的好福气，奴婢自然会小心。姐姐，海兰。姐姐，今日在景阳宫受惊了吧？你消息倒是灵通。坐。如今宫里个个都盯着景阳宫呢，有什么风吹草动不知道的？往后这宫里的眼睛得盯到延禧宫来了。姐姐的意思是说，一个景阳宫就足以引来毒蛇。往后宜贵人迁宫了，这延禧宫岂不会成为蛇虫鼠蚁纷至沓来之地？我正担心这个。姐姐别担心，你看，姐姐，你看，这些是什么草？这个是薄荷叶、艾叶，还有半枝莲，都有驱虫辟邪的功用。我想着做一些香包挂在延禧宫里面，希望可以驱邪避灾。你也觉得宜贵人遇蛇十分蹊跷？是啊。你想宜贵人遇喜，人人都伤心呢，怎么会突然出现毒蛇，又这么恰好就落在宜贵人的住处？姐姐，今日若非你沉稳，宜贵人他们母子的性命便很难说了。是啊，是巧。皇后娘娘恕罪，臣妾擅作主张，实在是有不得已的内情。你主意倒大得很，说来听听。臣妾知道皇后娘娘关怀宜贵人，想接宜贵人到长春宫居住，可皇后娘娘细想，到底是二阿哥要紧，还是宜贵人母子要紧？二阿哥得的是孝症，须得在您身边细心养护，可这宜贵人孕中娇弱，心里说不定多介意呢。若是到时闹出什么不快来，
皇上也只会怪罪皇后娘娘。皇后娘娘又何必将这种苦差事揽到自己身上呢？更何况宜贵人受到惊吓，日后必定会日夜折腾，反而影响了二阿哥养病。皇后娘娘今日抛下二阿哥，到景阳宫去看望宜贵人，皇上已深知您的贤惠了。嘉贵人所言极是，奴婢看皇上对二阿哥上心，定是会常来长春宫探望。这也是皇上与娘娘修好之机。若是宜贵人夹在中间，反倒诸多不便。再者，万一宜贵人有什么差池，那也是贤妃的不是，与娘娘无关。那可不成，皇嗣要紧。若是宜贵人这一胎是个皇子，本宫定要亲自抚养。赵姨太呢？赵姨太去斜方殿接二阿哥了，林星正在将偏殿打扫出来，以供二阿哥养病居住。嘉贵人，是本宫错怪了你，难为你一片心，事事为本宫思量。臣妾自当年嫁入前邸，能在这后宫有立足之地，无非是皇后娘娘照拂，否则臣妾什么都不懂，又是个不知忌讳的性子，说不定皇上早就嫌弃臣妾了。你的心思本宫都知道了。好了，别跪着了。谢皇后娘娘。宜贵人那里闹了蛇。双喜，主儿，宜贵人那儿的蛇，别是你那儿跑出去的。不能啊，奴才养的都是无毒的蛇。再说了，奴才竹篓里的蛇一条都没少啊。那就好，还是把你的蛇扔了吧，省得旁人疑心咱们。是啊。来，主儿，听说宜贵人被蛇一下挪去了贤妃宫里。挪去了贤妃宫里？嗯。除了皇后照顾有孕嫔妃，再是本宫分劳，哪轮到他惹人嫌？真是越俎代庖。主儿，东西得了吗？按照主儿的吩咐，奴才得了一些突然景阳宫的油彩。下去吧。这。海兰，嗯，你看看这些油彩有什么奇怪的？姐姐，这油彩里面混着蛇没汁的味道，我从小在乡间长大，对这个味道挺熟悉的。只是，姐姐为什么这么问啊？我今日命景阳宫撒了雄黄石灰，谁知至我离去的短短两个时辰，已见数条毒蛇遁走四窜。我这才想起，景阳宫因宜贵人遇喜，特意装饰华彩。不知是谁从中做了手脚，才引来这些脏东西。这内务府装饰景阳宫，经手的人可多了，此案难查呀。姐姐，你可要将此事禀告皇上？自然要告诉皇上。宜贵人就要搬来延禧宫暂住，在她平安生产之前，我们怕是有的仔细了。嗯，海兰，你心细如发，还得多靠你。姐姐，你放心，我一定尽心尽力。主，到喝做胎药的时候了。这做胎药的气味，我闻着就害怕，又不得不喝。
我总盼着有个自己的孩子。我也是呢，不喜欢这味道。皇后娘娘发了善心，咱们便多了件苦差事。你这是做什么啊？我既不盼望生子得女，也不盼望皇上的恩宠，喝着劳什子做什么呢？苦了舌头。海兰，你应该趁着青春正好得个一子半女，终究也是个依靠。有了孩子未必是件好事。你看，梅贵人生了孩子就遭明天大祸，宜贵人呢，还怀着身孕呢，就不知道被谁陷害。我既没有这种防身的本事，还不如就安稳的过日子吧。可是，姐姐，别可是了。我有了姐姐你呀，我便有了依靠了。这是三宝弄来的油彩，里边的蛇莓气味会吸引毒蛇。朕明白你的意思，修饰景阳宫是嘉贵人提议，也是皇后的意思，皇娘也应了她。这兴师动众，却惹出这般的祸事。朕即便要追查，可是皇上是不是怕经手的人太多了，便查不出来了？如意啊，宜贵人住在你的延禧宫，朕很放心。你这般的细致，一定会照顾好的，不会出任何意外。梅贵人的孩子已经这样了，朕真的不希望再有任何波折了。臣妾定会照顾好宜贵人的，请皇上安心。